哇，小柏林正在玩过独木桥呢，小朋友看，你看这独木桥多危险！小柏林正在慢慢的走，慢慢的走。来，手机前的小朋友给小柏林加油哈！点亮这里的小红心，把小家伙点上身，让他安全的渡过独木桥哈！哇，小柏林马上就要上岸了，马上要上岸了！哎，小柏林看我，害怕不害怕呀？小柏林，马上要到岸了哈！小朋友给小柏林加油！点亮小红心跟小加号，小柏林马上到岸了，马上到岸！哇，上岸了，终于上岸了！我的天，害怕不害怕？你还要再玩一次的？哇，玩哪个？玩这个独木桥呀？哎呦，我的天啊，这个更危险！哇，小柏林又要再挑战一次，你看这独木桥多吓人！哇，小柏林马上要上岸了哈，小朋友可要给小柏林加油！你看他又走到这个更危险！哎呀，小木木，你敢坐独木桥吗？我不敢上。你不敢上呀？你看你哥哥多棒！你看到了！哎呀，到了！哇，小柏林，我的天哪，真勇敢！